另外来关心的是，伫苗栗三义盛兴村20分的附近呢，有一搭透天厝，今仔日透早发生火灾，厝内5个人是成功逃走，有一个姓赖的查甫厝主呢，因为火烧着青惊，全甲这个倒这半的囡仔抱咧，就对3楼甲跳落来，骨头全安尼锯去，加在人意识是真清楚，因那这导火的原因也阁需要调查。 透天厝被大火烧去，火势将规条巷仔烧甲震关，周边的住户被惊到无法度困，竟然用水管来斗灭火。火势实在伤过猛，进一步就要为边来燃烧。消防队员竟然又起水线来降温。4号凌晨0点左右，苗栗三义盛兴村20分附近的这间透天厝，雄雄发生火警。消防人员接到报案了后，竟然出动前往灌救。 现场4楼全面燃烧，消防人员布扬水线先行压制火势，防止延烧。屋内的5个人已经逃出屋外。警消到场了后，竟然将一个热心女厝主送医。原来火警发生的当时，人伫3楼的伊，甲一个火伴的查某红仔仔，一度困伫咧厝内底。相攻之下，女厝主跳落来逃生，因此骨折受伤。加在意识清楚，竟然送医。另外，共有2个分别是5岁以及6岁的囡仔，一个外籍帮佣拢及时逃出来。 因为当时我不在家，对，好，那因为我赶回来的时候，他已经跳下来了，然后就脚已经受伤。对，查某厝主表示，厝内底并无倒助警器，而当时因为做工课外出无伫厝的，加在厝内底人拢一时脱困，至于详细起火原因，还阁火调进一步调查厘清。公司新闻苗栗报道。